早上好啊！哎，早上好啊，柳大婶儿，几天不见，柳大婶变漂亮了。哦，是真的吗？哎呀，倒霉先生，你说的我都不好意思了。哎呀，羞死了！连反话都听不出来。嘟嘟嘟嘟嘟嘟，喂，我的好邻居，你在种什么呀？ 是倒霉先生啊，我在种树苗呢，等果子熟了就能天天吃到苹果了。你可真是个勤快人呐，祝你早日获得丰收。哼，就你这笨蛋，还想种苹果树？嘿嘿嘿，我也要种苹果树。呸呸。 买点肥料。嘟嘟嘟嘟嘟嘟嘟。好累呀，施完肥了，快快长大吧。嘿嘿嘿嘿，我种的果树一定提前开花结果。 好刺眼，真是呀！邻居家的果树都长这么高了，好羡慕啊！太可恶了，邻居家的树苗竟然长得这么快，我得想个办法来整治它。哎，有了，能想出这个办法的人也只有我倒霉先生了。 撒上毒药就寸草不生了。哦，耶，有狗！哎呀，我的毒药桶呢？呀，狗追过来了，赶快跑！这只狗也太能追了，先睡觉，明天再想办法。 我的幼苗，原来毒药桶摔到我的果园里了。我的幼苗，自食其果。这个成语告诉了我们，如果做了坏事，反而会使自己受到惩罚。我们应该积极的多做好事，来帮助他人，多为他人着想。现在大家明白了吧？
Thank you.